开始回到解放前了，热了。啥？啊，今天我烧的可热，今天。这个是香辣虾。你看他知道那摄像头，天热烧菜、烧饭、烧菜，就这么简单，怎么做吧？要不然搞一身的灰子。你们搬那里烫屁股？这都是俺家搬出来的。搬了给他俩晒半天，啊，这辣椒真辣，你们菜不辣，爸，没开过胃吧？怎么没开过胃？怎么的菜有妈妈的味道嘞？咱必须。就上饭店了，吃一点就没有妈妈的味道了。这不是有病的过程。方法都有。你吃的啥？这个你八十公斤还有过斤？有啊。俺那时候小的时候，能挖白鱼，那都热的，火烧的，我这个夸个粪箕子就给那找干活。我都给你爸结婚了，天天还去割草嘞，割草喂牛，你哪天喂个牛？吃那啥？那不吃，捡着虾吃哈。就买给你几个吃的嘛。走走，你做。我还能做点。就是什么好，葱菜不要买。还有，他吃那干啥？啊？别里面豆角子全是辣椒。西瓜，啥都有。那西瓜长了一堆，还没有人吃嘞。就长几十个。那今年那葡萄西瓜怎么这么能结？那哪知道今年这连连俺家多两口人能吃的了，结的东西结的都多。讨厌死的，那他上一年都不结的，他都结了。今年这多几口人，葡萄。原来种的西瓜都结的跟小海洋似的，桃。
在那干啥？那门口的桃树都你老乔都剪桃了。弟弟们，愿俺们永远快乐。喝哈，大家喝哈。本来俺喝那个白的嘞，俺家媳妇讲的，俺妈这么热，你喝啤的吧？给我拿瓶啤的，让我喝啤的。这什么金？怎么那么大？那大了公斤几斤？跑到那个买的，那，哎，你要在哪？不到哪呢？我拿过过银两。哎呀，这里老有一大个了黄瓜。有啤酒，有，那个谁妈妈就能喝能吃，有肯做的喽，过来喝。你不能喝，给他，来，这个今天说的吗？